谁在那放？我又开始鸟语花香了。谁又在那放鸟语花香？3、2、1，开始。看头啊！开始！嗯？过来，过安检。三五，你咋进去的？你这是你的刷脸，刷脸过去，刷脸过去，过嘛，过，过去，我怎么过？Perfect，可以。开始。要跑啊！哎呀！哎呀！陆陆续续又是你的小粉丝哟，还不变呢？变！哎！骗一下！帅哥，放大点！是哥们，你是我平板干什么？这不是吗？哎，我告诉你，我的下游吗？来一个下游。资阳凌空到了 ，We are arriving at 资阳 Airport Economic Zone。下车的乘客，请注意站台与车厢之间的间隙。我保证好久。